在邻居陪同之下走进派出所，老妇人看起来防备心很重。这起案件发生在前天，这名红衣老妇人神秘兮兮的跑到邻居许姓男子家里说要借钱，因为妇人始终不肯透露钱的用途，邻居觉得老妇可能被诈骗，主动要求陪老妇人去银行，一边拖延并一边报警。因为那个阿尚一开始不太信任警察，所以我们有在从旁边在帮警察，就是说让那个老妇人了解说，他要汇款的这个账户其实是个警示账户，那是有问题的。那慢慢跟他沟通以后，他才慢慢有打消就是说要再汇款的那个意思。许姓女子一路提醒老妇，但她始终置之不理。到了银行之后，乡里也加入劝说行列，远景更是到场告知她被诈骗了，但老妇人仍然坚持不肯相信警察，最后只好带她回派出所劝说了4个小时，老妇才相信自己被骗。也是先跟她劝说，然后先联合那个行员来先说，先不要让她汇款。那也是在场先跟她说，这个电话都是假的，然后请我们电脑先查，都是有被通报过的，然后。当下就在场先把他劝回来派出所，然后再到派出所慢慢的劝导他，然后他才慢慢相信这样。指着诈骗通报网页，那只被用来诈骗老妇人的号码已经被通报多次是诈骗电话，远景就坐在值班台前有嘴公告不暖，老妇人最后才相信自己被骗。而警方也要呼吁民众，遇到假检察官诈骗的手法千万不要相信，可以拨打165反诈骗专线来求证。记者陈博伟淡水采访报道。